你妈妈都不一定认得出你。只需空腹吃2颗西梅干，它被很多身材好的女生称为苗条果。10斤蜂蜜不如1斤西梅，它含有丰富的山梨醇和膳食纤维。而且我们家的西梅和别人家的不一样，精选新疆喀什8、9月份的大果，皮薄肉厚，直接采摘晾晒，没有深加工。配料表只有西梅，不添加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剂，没有农残。每天饭前来2颗，坚持1个月，你会惊艳所有人。给3、5天呀不去上大四的朋友呀，推荐一个好东西，这就是产自我们新疆喀什西梅干，它可是没有蜜饯过的啊，微甜微酸，特别有嚼劲。打开之后看看里边果肉，哎呦，看一下肉质啊，家们啊，特别紧实，里边啊富含大量山梨醇，每天啊嚼个3、5颗，吃上一段时间，你就感觉不一样了。生完孩子肚子上的肉肉啊，像游泳圈一样的朋友，看出来它就是大自然的益生菌，它里面呀含有丰富的山梨醇和膳食纤维，吃起来是这种的，微微的酸甜，还带点小嚼劲儿，关键是呀不加糖。